和侯府联姻那天，有个小姑娘身穿大红嫁衣，先我一步踏入侯府。秦若霜，不被爱的人才低贱受气。就算你是正妻，小侯爷心里也永远只有我的位置。哼！你敢不敢把你刚才说的话再说一遍？我说，你秦若霜就是个联姻的摆设，侯爷心里只有我。啊，这个你，侯爷心里的女人，笑了，我打的就是他心里的女人。秦若霜，你疯了！你闹够了没有？前姐她只是我的表妹，她只是为了维护我这个表哥，说了几句出格的话。你怎么这么野？简直不可理喻！怎么，吃了亏就成了没有私情的表兄妹？你，我练的可是铁砂掌，论起扇坏人的嘴巴子，这京城里怕是没有我的对手。要不是我父兄战死沙场，他们用命换来的战功，需要有功勋的人来继承，怎么会轮得到你这个破败的侯府来娶我？这么早，来人！哎呦，为有这么大矛盾？你怎么一点好的不行？净学些下三滥的蝇营狗苟，像你表妹，干嘛还藏着掖着？垃圾！你们这阿糟的侯府，真是恶心！我呸！来人，把这侯府大门给我关了！哎，进去了。哎，李良，你给我听好了。我父兄功勋在手，我选择任何一个权贵人家，他们都会把我捧在手心，当珍宝一般对待。现如今是你们侯府没落了，上赶着求我才答应嫁的。你可别忘了，老侯爷在金殿苦苦哀求的样子，哪来的脸在这挑三拣四？给我死一边去！对了，你们好好商量商量，给我一个结果。不然明日我便去金殿告御状，抄你们侯府满门。小姐，你刚刚可真是煞气腾腾，我看那小侯爷都快吓尿了。他们侯府今日啊，竟敢放任一个什么所谓的表妹来搅闹我的大婚，这定是精心设计下来的，真当我是个汉子？就是，真以为我们是没有脑子，只会打仗的大老粗啊！这侯府虽然没落了，架子可一点没放下，敢打我们将军府的主意。小姐，我们接下来怎么办？怎么办啊？我父兄生前受赏赐的良田商铺众多，现如今将军府又只剩我一人，想必这侯府也早就盯上我的嫁妆，就等着苏浅浅把我镇住之后，好肥吃肥喝的吃绝户呢。这帮又当又立的垃圾，我一定是不能放过他们。他们不是想吃绝户吗？好啊，那我便反过来，把他们侯府吃干抹净。对，大不了把什么狗屁婚书撕了，再到战场上抡大刀。皇帝还能逼迫一个有战功的将军家的姑娘非嫁人不可吗？那他的江山可就不稳了。战英，你去前院看看，到底什么情况？是。小姐，老侯爷出来了，正在安抚宾客。现在处理后宅事务的是侯府老太太。我就猜他们现在不搭理我们，定是准备兴师问罪。小姐，那我们怎么办？嘘，肯定是侯府派人偷听。这偌大的侯府，
最在乎的就是面子。张英，赵英，听我命令，给我骂！得嘞，得嘞。小侯爷想对表妹直说呀，不用藏着掖着的。当了婊子还想立牌坊的垃圾，是不是那儿不行？不行就直说呀，咱们找郎中给你开药啊。咱们姐妹几个都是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，杀过的人头比你们侯府吃的米还多。想打我们小姐的主意，我呸！咱们让你有命享，没命花。哎呦，这就听不得了。舔这个大脸表妹的功夫呢，怎么不使出来啊？这侯府啊，就是贱。小姐，接下来我们怎么做？就等上他一会。若是他真的打算冷处理的话，那咱们也不用给他留余地。好，我们都听小姐的。这都1个时辰了，看来这侯府不把我们放在眼里。看来他们是不想让我把事情闹大，丢了侯府的面子，想不拜堂直接就进洞房。好啊，那我偏不如他们。姐妹们，现在把我送去喜堂，跟新郎拜堂。是。这里不是你们该来的地方，赶紧回去，回去！一拜天地。在这儿哪来的新郎？是苏浅浅。2拜高堂。我看谁敢！我看谁敢！你怎么来了？你们侯府还真是胆大包天，这皇上赐婚都敢找人来顶替。你们可知道，这可是诛九族的死罪！来人，替侯爷赎罪！是。不，你要干什么？哎呦！住手！快住手！别砸了！别砸了！别砸了！小双啊，老身与你们钱家也算是世交，你就看在我的面子上可好啊？你们若是真心待我的话，迎娶进门举案齐眉，相敬如宾，我何尝不会做一个合格的心腹？到时候自会给你们侯府留足了面子。可你们一家人却是齐心协力，想要算计我的嫁妆，那你们侯府的面子便是鞋垫子。给我砸！哎，秦若霜，你就是个泼妇！李良，你给我听好了，若是你们想保全侯府全家的性命，那现在便带上你那个贱人表妹到我的门前磕头，每个人100个响头。若是少一个的话，我便去告御状。活命的机会已经给你了，来不来随意。秦若霜，表哥，秦若霜，你真的要把事情做得这么绝吗？我做的绝，你这个温柔可人的表妹出现在我婚轿前的时候，便是你们自己将事情做绝。现在开始，给我磕，他磕你数，待会儿他磕够了，便是你磕他数。把父兄的铁券单数拿出来，这对贱人若是磕不够100个响头，那咱们便上金殿。是。还不快磕！
乖，这1两银子是赏给你的，签吧。浅浅，小姐，我们刚出去溜了一圈，你是没看到，现在全城的宾客都在暗暗嘲笑，侯府一夜之间成了全京城的笑话。大婚之日，全家人接着我们小姐是孤女，合起伙来想给我们小姐下马威，没想到被我们小姐反杀，回旋镖狠狠地塞进了他们自己的嘴里。那感觉比逼着他们自己喝自己的金汤还难受。那都是他们自作自受。来，干杯！秦若霜，你什么意思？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的样子，哪来的自信？还想爬老娘的床？秦若霜，我可是你夫君啊！跪下！小姐让你走才能走。秦若霜，你还要干什么？皇帝赐婚，那自然会监察虚实。若是第一夜就让新郎睡客房的话，传出去肯定会引人怀疑的。你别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，我对你这种白条鸡可是一点兴趣都没有。把你脑袋转过去，看你脸就觉得恶心。你个悍妇，你心中可还有半点对为夫的敬畏？聒噪！小姐，他已经跪了1盏茶的时间了，让他滚吧。让他滚。是，滚！秦若霜，这个悍妇，你等着！明天我就让人散布全城，你八股无德！哼，是吗？昭英，起居注记录好，小侯爷李良，新婚夜，龙凤呈祥，时间嘛，1盏茶。是，你传播谣言可从来不只是男人的专属手段。怎么，小侯爷是想再喝1盏茶吗？嘿嘿，你听说了吗？甜吗？将军府的那个秦姑娘又怕上守活寡了。我听说呀，小侯爷那个不行，只有这1盏茶的功夫，姑娘进了洞房，出来还是个黄花大闺女。秦若霜，表哥，你没事吧？来人呐！表哥，你别吓我！活该！咱家小姐跟着将军久经战场，不仅会操纵兵马，还懂得利用舆情。她呀，真是踢到铁板喽！你这个没用的东西啊！整个京城都知道你只有1盏茶的功夫，1盏茶呀！现在侯府的礼单上全是府上的补品，侯府的脸都被你给丢尽了。爹，这真不怪我，我昨天晚上什么都没做，是那个贱妇。他让我跪1盏茶就出来了，他是故意羞臊侯府，让侯府难堪。你还敢说啊？要不是你在大婚当日招惹他，叫他难堪，他能这样对你吗？啊，算了，为父教你一招，在我们吃光他绝户之前，你要哄着秦若霜，千万不要再纵容旁人招惹他了，尤其是那个苏浅浅，听到没有？是，孩儿听命。不让旁人招惹他，我偏不。你们怕他，我可不怕。我要让他知道，这侯府后宅到底谁说了算。哼！啊，秦小姐独得了将军府的万贯家财，怎么还这么穷酸啊？出门还带着假首饰。假首饰？小姐，这不是你的发簪，你的发簪是黄金做的，这只是黄铜。小姐，这只步摇也被调换过。无妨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人家秦小姐这将门虎女的，肯定跟咱们不一样呀。咱们是穿金戴银，金贵无比，人家秦小姐呢，
真是不挑啊，什么破铜烂铁的都能带出门，你就直接说他只是会舞刀弄棒的土包子不就得了？我可没这么说啊。妹妹们先聚着，我先走一步。我看你还能得意多久？你这菜里还有虫子，你们这群奴才是怎么伺候我们家小姐的？这哪里有虫子？我怎么没看见？我看这菜干净得很呢。既然你说干净的话，那便赏你吃。那倒也不用。你一个大老粗，还一副千金小姐的做派，吃个饭还挑三拣四，你个刁奴！小姐，齐若霜，你很快就会明白，谁才是这后宅的女主人。干得不错，狗臭的。是。小姐，你干嘛不让我好好教训他？他们都欺负到我们头上了，你还一副不生气的样子。昭英，一盏茶之后，召集府内上下所有人集中。既然侯府的奴才们都这么不守规矩，那今日我便好好的教训教训他们。今日叫大家过来，就是为了宣布几件事情。今天节日呢，侯府里倒是热闹得很，有一些不长眼的东西，以为我是什么好捏的软柿子。今天就是为了告诉大家，我既然有本事踏进侯府这个门，那便有本事能镇住侯府的鬼。之前那些不长眼的东西，该教训。哼，真假？侯府后宅向来是由我做主，这些下人也不是谁想处置就能处置。你手脚不干净，偷了我的黄金首饰，发卖给人牙子去做苦工吧。不是我，苗小姐救我，救我！陈嬷嬷，你在背后议论主母是非，犯口舌，卖给穷苦人家吧。我是侯府老人，不能卖我。至于你，在我的吃食里面投放不洁之物，既然这么不嫌脏的话，那便送去青楼接客吧。苗小姐救我！我这对秦小姐都是为了你呀！做钱，怎么100个响头还没磕够，还想继续？说来也是可笑，你一个寄居在侯府的访客，还真把自己当主子。你们今天都给我认清楚，看明白，给我记住了，到底谁才是这个家的主子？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的小丑，就能跳到我面前来装人。你等着，我这就去告诉表哥。现在整个侯府都指望着我的嫁妆过来，他们又怎么敢得罪金主？你就算是去了，也是王八齐活该，白费力气。原来小姐等着今日一次性拔干净所有的钉子，既是处置了刁奴，又当众警示了众人，看以后侯府里还有谁敢生事。表哥，你可一定要为我做主。那个贱人竟敢如此对我，你说怎么办吧？倩倩，这事我也没招。现在整个侯府上下都指望着秦若霜的嫁妆过河呢，没有人敢得罪她呀。要不这样吧，过几天不是你18岁的生辰吗？我想办法去秦若霜那里弄点钱过来，给你大操大办，绝对让你风风光光的，好不好？真的？还是表哥对我最好了。秦若霜，到时候我定要好好修容你，把我失去的脸面夺回来。
陆少，这些是我给你置换的绸缎，入了侯府啊，你就不必要操劳过度了。管家管账，包括管理你的嫁妆，反正脏活累活呢，交给母亲操持就好了。她有经验，比你更会持家一点。会持家，然后便把侯府操持成这个狗屎样子。在我没来侯府之前啊，你们连吃个鸡蛋都要算计半天，就这还好意思让我把嫁妆让出？哪来的大脸？李良，我看这几天没骂你，给你脸是吧？不给便不给，怎么骂得如此难听？把你那匹破布给我带走！小姐，听说过2日便是那苏浅浅生辰，小侯爷还要给她大操大办。看来眼下是没钱了，把主意打到咱们小姐的嫁妆上。战英，你过来。到时候你摆在这。到时，咱们也给他送上一件大礼。这表小姐一个18岁的生辰礼都搞得如此隆重，看来这侯府实力尚存呐。就是不知对一个寄养在家中的表妹如此重视，这正室夫人该如何自处呢？就是。表哥，表哥，我今天好不好看？浅浅最美了，你就是今天的主角。来人！哎呦，这可是只有侯府正妻才能佩戴的规制啊！看吧，当初嫁过来的时候我就说，这秦若霜啊不会受宠。小侯爷明明给她穿小鞋，她又能如何？哼，我早就听说这女子不受礼法管制，就该这么治她。这金钗甚是与我相配，哥哥去送我金钗，那嫂嫂就没有什么要赠予我的吗？我自然是给你准备了礼物的，这个便是我给你准备的礼物。金钗都戴在了苏小姐头上，她能准备什么？难道准备的是求原谅的请罪书？浅浅，为了这个礼物，我可是没少费心思，要懂得感恩。看看吧。看来他终于意识到自己在侯府的地位，知道在侯府巴结我才能活下去了。那我也就不拒绝嫂嫂好意了。什么？要送我去和亲？这……对，通过我的不懈推举，陛下可算是终于同意了，将你送去塞外当和亲贵女。我要去塞外和亲！什么？塞外和亲？塞外那里可是苦寒之地，边疆蛮子又粗鲁不堪。秦若霜，你送表妹去和亲，不就是置她于死地吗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怎么可能会去塞外和亲？这塞外苦寒，听说那游牧民几10年不洗澡，身上的跳蚤洗下来，够炒一盘菜的了。可不止呢，我听说这塞外蛮子一人娶妻，全家受用，丈夫死了就传给他的儿子孙子。苏小姐这般瘦弱的身子，恐怕待不了2年就要香消玉殒了呀！表哥，你救救我呀，表哥！秦若霜，你怎么能如此歹毒，竟送表妹去和亲？表妹明明已经是什么？我看啊，你们明明是已经无媒苟合，暗通款曲吧？我的夫君，这表妹不会是你养在家里的静鸾吧？静鸾？听说女子被强制作为男子的玩物，方可称为静鸾，而且这2人的情趣与一般夫妻不同，多半是强制、鞭笞，甚至是……怪不得，原来小侯爷喜欢这个。不过别人不都说小侯爷那个……原来如此，小侯爷玩的可真花，只是可惜了这苏小姐受了那么多苦。
诸位莫要听他胡言，我儿绝不是这样的人。是的，是的，绝对不可能的。秦若霜，你这就是污蔑！我什么时候跟表妹做过那种事情？也是啊，我也觉得夫君不是这样的人。这样的话，未免也太阿杂、下贱、无耻、不要脸、有悖伦常了吧？简直他就不是个人呐！哎，简直就是个畜生！不对，连畜生都不如。夫君，你说是不是？表哥，表妹，你也不用担心，到了那边，您可就是100多个王妃之一了。恐怕是不能传给可汗的后代，毕竟你也不是什么金枝玉叶，你不过就是一个被抬上去的和亲贵女，最多嘛，也就是赏赐给那些官兵当做奖励。不行，表哥，我不能去和亲，表哥，我皇命已下，现在恐怕说什么都来不及了。我不能去和亲，我已经怀了表哥的孩子，我已经怀了表哥的孩子。是吗？哎呀，你是痉挛了呀！你说什么？老爷，表妹，你说什么？表哥，我已经有了你的骨肉，这可是侯府唯一的血脉，你一定要留下他呀，表哥！你与表妹私通，还搞出了私生子，这若让陛下知道，恐怕你这封爵就保不住。老爷，为了侯府的爵位，绝不能承认这孩子是你的。表妹尚在闺阁，怎么可能怀孕呢？表哥，我真的怀了你的孩子。小侯爷和表妹暗通款曲，可不是1天2天了。整个京城谁不知道？小侯爷现在不认，我们也就不相信呢。哎，只要这事儿没有传到皇上耳朵，这封爵之位就能保住了。哦，表哥，芊芊，当着这么多人面，你且配合我的权宜之计，不要告诉那些人我们的关系，否则我的爵位不保，我们的荣华富贵也就没有了。我岂不是还要被送去塞外和亲？你果然心里就没有我。只要你听我说的做，我保证不送你去和亲。真的？真的。诸位，我刚才是慌乱之下口不择言，其实这孩子不是表哥的。不是他表哥的，孩子生父不明，但我表妹既已怀孕，便不能送去和亲了。我只好回禀皇上，收回成命。但至于有心之，谋划便不能得逞。小子，看来不能如你的愿了。索浅浅，我治你的招多着。战英，老太医到了吗？刚到，在外候着，等着给苏小姐请脉呢。秦若霜，你什么时候找的太医？表妹莫不是以为我只是拿旨意吓唬吓唬你，实则什么都没准备吧？你这个贱人！表妹，表妹，想让我删你，直说便是，我必是会满足你。表哥，救我！苏小姐，你就等着吧。是不是真的有孕，即刻便知晓。太医，请吧。是。老太医，你确定这个是给人用的，不是给家畜用的？开玩笑了，微臣可是专业的。苏小姐，这是头一次怀胎，
胎气自然是不稳，需要用这稳胎针扎入小姐脐下3寸的位置，只有用这粗针才能稳住散掉的胎气。小姐莫怕，待会儿微臣给你把脉的时候，如果您胎象平稳，就不需要用此物。但是，如果您的胎象异常，就要用这小钩勾进你的小腹当中，勾出一些东西拿来看看。我不看了，我不看了。你是否怀有身孕，直接关系到皇命，岂是你说不看就不看的？这是听胎筒，需要在火上烤得火热之时，就要往小姐的小腹中扣上去。若是听到胎声，那就没事了；但是，若是听不到，就要在小姐的小腹当中划个半寸的小口，用铁勺使劲地寻找胎儿所在的位置。找到了，便罢了；若是找不到，就多划几个小口，直到找到为止。苏小姐，那微臣就开始啦。哎，表妹，老太医，你看我表妹都这样了，要不这脉就别耗了吧？是啊，这，那怎么行啊？这可是陛下的旨意，而且苏小姐也是陛下钦点。若是不探查清楚的话，你们侯府上下怕是没人能给陛下一个交代吧？就算是再宠爱的表妹又如何？与侯府荣耀相比，还不是轻而易举的被放弃吗？秦小姐，这苏小姐她没有怀孕呢。啊，没怀孕？这没怀孕？哎呀，这苏小姐就塞外和亲的事儿，怕是板上钉钉了。哎，看来这嫁给塞外蛮子的苦啊，苏小姐是不得不吃了呀。是啊，表妹。虽然表妹没有身孕，但却非处子之身。若是与塞外可汗和亲，恐怕这事是真的不妥呀。到时候若因此事影响两国邦交，你还有侯府可都是死罪啊！求求你了，你就放过他吧。若霜，咱们都是一家人，不能因为一个表妹拉上全家人去死吧？以后后院都听你的，还不行吗？小姐，老夫人都说了，把管家对牌钥匙给您，你就网开一面吧。什么？对牌钥匙？不是说后宅都听我们小姐的吗？那不就是让我们小姐管家？我，是。既然老夫人跟老侯爷都这么说了，那我这个做儿媳的又岂敢不答应呢？既然如此，和亲一事，我会去向陛下禀明的。这个结局正合我意。苏浅浅、李良还有侯府这些人，我怎么可能让你们轻易解脱？我要留着你，慢慢折磨。这秦若霜简直大逆不道，根本就没把侯府和我这个夫君放在眼里。我看，不如直接杀了，再把嫁妆直接抢过来了事。胡扯！他武艺深不可测，身边又有那么多女兵，怎么杀？谁去杀？杀了以后，又如何向皇帝陛下交代？你以后说话之前过脑子。那怎么办呢？
侯府的家底都要亏光了，秦若霜的嫁妆没有到手也就罢了，连管家之权都交出去了，总不能一直这么耗着吧？咱们没时间耗了呀。我有一招。有事便说事，别在这里浪费我的时间。嫂嫂，今日请你来是想给你道个歉，之前都是我不好，是我年纪小不懂事，还请你原谅芊芊。犯了错，付出代价就好，谈不上什么原谅不原谅的。啊，不好了不好了，夫人，有一个青楼女子跑到侯府门口闹起来了。这成何体统？夫人，求求你给我一条生路吧。我们找一青楼女子，谎称是表哥相好，要纳尔府为妾。以秦若霜的性格，定是不能容忍与妓女共侍一夫，定会大闹。到时我们便以7度之罪休了他。哎呀，这个方法好啊！按律被休的女子的嫁妆尽归夫家所有。这样一来，我们就能名正言顺地留下她的嫁妆了。对，这样既能解决侯府的财政危机，又能把她赶出去，岂不是一举两得？秦若霜，你能打能杀又如何？这后宅的争斗还得靠脑子。你说清楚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与小侯爷两情相悦，宁愿在青楼里长久地等着侯爷，也不愿接别的客人，所以保姆就把我赶出来了，说夫人不能收留我进府伺候小侯爷，我便真没活路了。你这是在逼迫我们小姐吗？我们小姐是将门千金，岂能与青楼女子共侍一夫？我说夫人，人家都求到这个份上，我看您就答应得了吧。是啊，同为女人，你怎么忍心看着别人被逼上绝路？这也太铁石心肠了。实在不是我逼迫夫人，我是真走投无路了。说夫人不能收留我，我便真只有死路一条了。夫人，你若不让我进侯府，我便长跪不起，以死明志。哎，你看看你，这小美人为我沦落至此，若我再不给个名分，那岂不是太不负责任了？今日谁说话都不好使啊！我一定要纳美人入府，日日宠幸，双宿双栖。嫂子，我看这位妹妹实在可怜，若是真的渴死在这儿，岂不是让外人笑话我们侯府薄情寡义，将门千金铁石心肠，表哥也会痛不欲生呢。我跟表哥这番添油加醋，秦若霜必定更加怒火中烧，说不定还会当街打死这个妓女，到时候便正中我们下怀。他要动手了，这一刀下去他就完了。快动手，动手啊！妹妹如此情深意重，做姐姐的又怎么会不成全呢？我出身武将之家，不上红妆，不过这个短刃可是我多年随身携带的，今日便送给你了，当做纪念吧。起来吧。这怎么可能？你就同意了？为夫纳妾，乃是贤妻之责，为什么会不同意呢？可她是青楼女子，我连你都能忍受，更何况一个青楼女子？你不行，我不同意。我们正式夫人都同意了，表小姐是以什么立场拒绝呢？怕不是忘了，现在后宅归我们小姐，小侯爷的正式夫人管呢。我只是想拿着妓女设计秦若霜这贱人，可从没想过让这妓女入府分我的宠啊！表哥，你说句话呀！小侯爷方才也说了，今日啊，谁说话都不管用，他定要娶美人入府，日日宠爱，双宿双栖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照办的，并不会让咱们偌大的侯府没了面子，也不会让夫妻日夜煎熬。虽然此事没有扳倒秦若霜，但是得了一个娇媚动人的美妾，这不亏呀。今日之事呢，单凭夫人做主吧。哎呀，夫人，
您真是好气量啊！如果是在下的话，恐怕没有那么宽大的胸怀。是啊，我家夫人要是如此，我死了也愿意呢。哎，小心点，嫂子听见。这怎么可能啊！老娘现在就让你死！嫂子，我不是那意思呀！等一下呀！姐妹们，回家吧。不行，我不同意。就算你不介意她是青楼女子，但良贱不可同婚。若是你让表哥纳了贱妾，便是违逆律法，照样可以休了你。你说这个呀？小姐，我早就听闻小侯爷在青楼有几个相好，于是便把他们的生契拿到了官衙，改了户籍。他们现在可都是良女。可她毕竟曾是青楼女子，传出去对表哥的名声不好。可就连是青楼女子，小侯爷他都一视同仁，这不更显得情深意重吗？但她还没有分住处。我住的西院还有间空房，即刻便可入住。想以妻出汉度之名算计我的嫁妆，真当我没有防备？秦如霜，明明说好是为了算计秦如霜的，你竟真将这个贱人纳入府了！那是迫不得已啊！那秦如霜不吃这一套，事情都架在那里了，我能怎么办？放屁！我看就是想纳妾。纳妾怎么了？我堂堂小侯爷，府里添个人怎么了？你没说过只爱我的，渣男！不服！你看看那秦若霜多大度，要是你再这样，我就不来你这儿了。好啊，不来便不来，谁稀罕？到时我投井自杀，你不要后悔！你还敢威胁我？我威胁你怎么了？啊！渣男，渣男！你还敢挠我？渣男！小姐好计策，让这群小人偷鸡不成蚀把米，反而自己闹起来了。真当我们家小姐是莽夫，只会动粗？论计谋，我们也不差。就是，即便不费一兵一卒，照样玩死他。我只是平时能动手的，懒得跟他们吵吵罢了。谁？是我。夫人，请开门，我有话想和夫人说。进来吧。多谢夫人救命之恩。你白天还在道德逼迫我们家小姐，怎么现在又来谢恩了？怕不是黄鼠狼给击败你，没安好心吧？夫人恕罪，是苏小姐来青楼，逼我到侯府门口大闹，又逼老鸨把我赶走，我实在是走投无路才来这里。谁曾想，夫人没有给我赶走，还给了我一个安家之处。我虽是青楼女子，却也懂知恩图报，夫人大恩大德，没齿难忘。从今以后，我愿誓死追随夫人。身为女子，诸多不易，又何苦互相为难呢？你若是安分守己的话，今后便可留在这里读书习字，也可以学武傍身，也免得遭受他人的逼迫和欺负。但你毕竟曾经加害于我，你的生气我会一直扣在手上。若是他日你背叛我的话，那可别怪我把你发卖出去。好，我若有意愧对夫人，那便叫我曝尸荒野，不得好死。起来吧。夫人，我从小在青楼被教授女工、歌舞、制香，若有朝一日夫人用得上，但凭夫人差遣。秦如霜，让你跌了这么大一个跟头，春日宴上我定要让你好看。今日长公主举办的这春日宴，是为了给太子殿下选妃，为此还设置了不少比试呢。你看，这尚书府的小姐，这舞姿可是要拔得头筹了。只是这太子殿下从未露过面，也从不近女色，不知道会不会是面目可憎啊？那又怎样？这可是太子殿下，未来的储君，权倾天下，有多少名门贵女赶着想嫁呢？殿下，皇妹为我娶妻之事，举办春日宴多年，多年来我都从未参加过。今日前来，也只是为了看看皇妹，不为其他。是殿下。这京中才女果然不凡啊！这舞姿，名动京城。一般吧，还没柳红跳得好。你一个舞刀弄剑的懂什么？有本事你上去比啊！
我才不去。好，真好，妹妹的舞姿果然不凡，有京中赵飞燕美名。多谢长公主夸赞。众所周知，我皇兄不喜欢寻常女子，琴棋书画他都不在意，平生痴迷武学。第2场比试便比武艺。诸位姐妹，有谁可愿意来？还有比武环节呢？还有比武环节呢？那都是京中未出阁的女子参加比试，你一个已婚妇女就别凑热闹了。我想比就比，你莫要管我。哎呀，你快回来，别闹！哎呀，你个泼妇！回禀长公主，这场比试我想试一试。这不是小侯爷刚娶的夫人吗？为了太子选妃设置的比试，他来凑什么热闹？就是，他一个有夫之妇，还敢觊觎太子殿下？春日宴是为皇兄选妃，也是为诸位姐妹举办，让姐妹们开心，何必拘泥于有没有出嫁？难道出嫁的女子便不配一展风姿了吗？谁愿与秦小姐一试？我来。哇，这不是我朝第1女将军慕如兰吗？穆将军久经沙场，若他说是本朝女子武功第2，没人敢称是第1。听说穆将军久仰太子殿下已久，恐怕这场比试势在必得。放心，我会让着点你的，必不会叫你缺胳膊断腿走出去。这秦若霜还真以为自己武艺了得，待会儿看穆将军怎么把他打趴下。最好杀了他。请出招。穿着裙子还敢来参加比武，不如赶紧回家绣花。武艺高低不在穿着，将军也是女子，莫不要小瞧这裙子。看枪！将军枪法刚劲，是个少见的好手。啊，穆将军这是输了吗？我没看错吧？你没看错，而且还输得很快。这秦小姐也太厉害了吧！可恶，这都没让她出场。秦若霜还有多少本事没有使出？看来这绝户不好吃啊！将军枪法了得，却输在了傲慢和轻敌。哼，那便不是我技不如人，我不服，要求加赛。公主殿下，我要求加1场射箭。若是射箭武艺，秦小姐都在我之上，那我便输得心服口服。秦小姐认为如何？当然可以，难得遇到像穆将军这么强劲的对手，我当然愿意。武痴，不过倒是跟一个人挺像的。这是特制的箭靶，射中靶心，轻而易举。要如何才能赢过对方，全看2位的本事。看来要赢过他，需要出奇招。穆将军，这次若是再输了，可别再嘴硬了。好厉害！剑法精准，内力深厚，不愧是穆将军。秦小姐恐怕……这劲不对，被人做了手脚。这下看你怎么赢！秦小姐怎么还不射？若是再不射，可就要放弃比赛了。秦若霜，你这剑术妹妹也太差了吧！还要我说嫂嫂，你快赶紧下来吧，别给表哥丢人了。秦若霜，你终于当众出丑了。不应该啊，秦小姐武艺高强，不该一箭都没中啊。毕竟是深闺里的小姐，会些武艺强身健体也就罢了，估计从没有练过射箭吧？那还敢接下比试？
真是丢人现眼。不对，谁说我没射中呢？穆将军，还请你到术前一趟，不要让别人觉得我作弊了。这点雕虫小技就想难倒我？这怎么可能？秦小姐3箭都拖把射在树上，难道不是这样吗？他不是射在了树上，而是射中了落下的花瓣，而且一次射中了9片。此等决断与剑法，如兰自愧不如。可恶，又没看到他的好戏。小心！小心！秦小姐，对不起，你的剑，我……将军，你乃是众人心中的榜样，更不可当众这么说。我知道此事一定是受人指使，交给我便可。殿下，如兰今日算是见识到了什么叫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回去必定精进技艺，不再骄傲自满，自请戍边3年，磨练心性，望殿下应允。看来秦小姐对穆将军的影响颇深，也好，本宫应允。谢殿下。秦小姐，我在京都亦有亲信，若有事儿，让亲信传信给我就好，我必全力相助。好。这秦小姐当真是奇人。可恶，这个秦若霜怎么什么都能化解？表妹，你还有什么招对付她？有，我还有一步杀招。今日比试，本宫看得颇为尽兴，也多亏了秦小姐参与，望各位姐妹也可以在本次宴会上尽兴。长公主殿下，嫂嫂其实还有一事未告知你，若您知道了，肯定会更加高兴。啊？是什么？他又要整什么幺蛾子？哇，这便是嫂嫂特意为长公主殿下准备的。哇，这件蟒袍好漂亮啊，真不愧是秦小姐送的。这么远看就能看得出来，这金线在阳光下熠熠生辉，绣工精巧，品香不凡呢。不得不说，确实好看。长公主一向最喜欢绣品，这件衣服是送到心坎里了。苏浅浅有这么好心，舍得花这么大功夫替我给长公主送的。果真是好的，非常有心意。是啊，长公主殿下，这可是嫂嫂亲自一针一线为你缝制的呢，只为送给长公主殿下。秦若霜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送本宫5爪金蟒！五爪金蟒，这可是谋反之罪！来人，将他拿下！来人，将他拿下！长公主殿下的蟒袍，按理只能是4爪。秦若霜，你这送的是5爪金蟒，是想置长公主于不忠不孝、不仁不义、意图谋反的境地吗？是啊，还好长公主及时发现，若是传到陛下的耳朵里，恐怕长公主的性命都难保。秦若霜，亏本宫还觉得你是个有礼节的可敬之才，没想到你竟想谋害本宫！回禀长公主，如果我说此事我并不知情，您可信我？长公主，别信她的鬼话。对，我亲眼看见她在屋内绣的，府中的下人也全都看见了。谁曾想，她竟偷偷绣出5爪，谋害殿下呀！秦若霜，前几日我已经在侯府中散布你要给长公主送蟒袍的事，众人皆知蟒袍是你所绣，这次我看你怎么逃脱。长公主，此事与侯府无关。虽然秦若霜是我的夫人，但她犯下如此谋逆之罪，绝无转圜的余地。若您想处置她，就算是立刻斩杀，我也绝无二话。就如此耐不住性子，恨不得我被当场斩杀，好立即拿了我的嫁妆，吃了将军府的绝户食。
秦若霜，你既然做出如此大逆不道的事情，就别怪本宫了。压下去。是。慢着。我觉得此事另有蹊跷。切，你是什么东西？长公主的事情也轮得到你管吗？就是，恐怕这人跟秦若霜是一伙的。长公主殿下，求您一同处置。住口！皇兄，你怎么来了？皇兄，他是太子。他是太子。太子，参见太子，参见太子殿下。小侯爷，好大的威风！我倒是不知，本宫堂堂太子怎么被你一个侯爷处置？微臣不敢。太子，我与他素不相识，他为何要替我说话？都起来吧。回禀太子殿下，这个秦若霜藐视君威，意图谋反，他竟送给长公主5掌蟒袍，请您立即处死他。好大一顶帽子呀！苏小姐一口一个意图谋反，你可知谋反乃是诛九族的大罪，你们侯府一个都跑不掉。不是这样的，此事乃是秦若霜一人所为，我们不知啊。我愿立刻写下休书。此刻，这罪妇与侯府再无关系。秦小姐，你有什么想说的？回禀太子殿下，此事确实与我有关。哦。还请太子殿下将这蟒袍交给我，再给我准备一碗清水。秦若霜，你还想耍什么把戏？殿下面前容不得如此。奇了，原来这不是龙爪，而是一朵金花。金花，你不是说万无一失吗？不知道这怎么回事，我明明让人绣了5爪的，这怎么是4爪？幸好我早有准备。深夜来找我，可有什么紧要的事情？夫人请看，这是什么？5爪金蟒，这可是皇上才能穿的衣服。你可知道，私制此袍可是死罪啊！夫人恕罪，是苏小姐吩咐我绣的。苏小姐吩咐我绣这5爪金蟒时，我便觉得奇怪，想到今日府邸私下都在传，夫人要给长公主绣一件蟒袍，在春日宴上送给长公主，便更是心生疑惑，赶紧来跟夫人说明。5爪金蟒，看来他们是想置我于死地。柳红，你精通女工，可有什么破解的法子？奴婢会以特殊技法，能将它变成双面形。到时你将它浸在水中，纹样会有所变化。既然你们要加害于我，那就别怪我反将一军。回禀太子殿下，回禀长公主，此乃琼花，乃是天下无双的祥瑞之花。这金蟒脚踏祥瑞之花，寓意着福泽绵长。臣女祝长公主千岁千岁千千岁。长公主千岁千岁千千岁。若霜，方才是本宫冤枉你了，望你不要怪罪本宫。你有什么心愿，本宫都帮你实现。臣女确实有一个愿望，还请太子殿下和长公主一定要成全。你尽管说，本宫能做到的都满足你。既然方才妹妹这么想替臣女送礼物，那便让她给在座所有的贵女屈膝下跪，并说：“姐姐，我错了。”若霜说的都对，这样来化解众人对我的误解，如何？想得美，秦若霜！我好歹是侯府的人，好歹是小侯爷的表妹，你这样折辱我，这表哥的面子于何地？你就不怕表哥怪罪于你？难道小侯爷会为了一个远房表妹怪罪我这个正妻吗？听说侯府内宅常年是表妹当家，今日一看，似乎真是如此。秦小姐乃是功勋忠义之后，又是皇上钦点的侯府正妻，你一个侯爷竟然帮着外人来欺压皇上钦点的正妻，这事要传到皇上耳朵，我看你这小侯爷有用当。不会，怎么可能？
你能让他做什么，他照做便是。表哥，他还不照做？姐姐，我错了。秦若霜说的对，大点声，没吃饭吗？莫不会是这长公主的宴席没有把你招待好吧？姐姐，我错了。秦若霜说的对。姐姐，想姐姐，我错了。秦若霜说的对，可以了吧？可以了，非常有诚意。秦若霜，让你出这么大仇，我一定要杀了你！太子殿下方才为臣女仗义直言，臣女甚是感激。七小姐客气了。不过，本宫看你倒是极为面熟，你可曾随着秦老将军去过边关战场？父亲，哥哥，我得胜归来了。看你这身男儿装，像什么样子？这未来怎么嫁人了？嫁不嫁又能怎么样嘛？反正我知道，你们啊一定会养我一辈子的。我现在呢，就只想身穿戎装，身骑战马，在战场上杀敌，守我大夏边疆。你呀，我对外宣称你留在京城，你一定要守好你女扮男装上战场的秘密。为父还想你觅得佳婿呢，记住没有？知道啦。我乃秦家唯一的女儿，这些年又一直在京城。太子殿下莫不是把我的兄长错认成是我了？那倒是本宫唐突认错了人。不过你们兄妹俩长得倒是极为相似。无妨。雁门关一战，秦家军全军覆灭，我父兄都死在那场战役中。还请秦小姐节哀。就是他。他这个眼神，莫不是真的在军营见过我？太子殿下若是没有其他事的话，臣女先告退了。没想到多年后再见，你已嫁为人妇，侯府乃龙潭虎穴，他们屡屡算计于你，今生就算没有缘分，本宫也会护你一世平安。开得真漂亮，这个不错啊。这孩子怎么管他叫娘亲？他不是才刚刚成亲吗？这秦小姐刚嫁入侯府不过1个月，哪来这么大的孩子啊？从没听说过还许配过别家呀？难道是私生子啊？一定是了，私生子都找上门来了，恐怕是京城最大的丑闻了。老将军名声全让他败光了。秦若霜啊，一个宫女绝户，我就不信整不死你。这两人还真的跟狗皮膏药似的，一个阴招接着一个阴招，让人烦不胜烦。你是谁家的孩子呀？为何要乱认娘亲啊？我是你的孩子啊，母亲。孩儿知道你现在是侯府的夫人，不想认孩儿，可是孩儿好想你，求你别不要孩儿。呀，嫂嫂，这是你的孩子啊？哎，你别说，眉眼跟嫂子还真有几分相似呢。表哥，这么大的孩子，表哥你已经不知？我完全不知。秦若霜，原来你嫁入侯府前就与他人私通，还搞出这么大个孩子来，你把我们侯府当成什么了？简直是不守妇道，给我们京城闺女的脸都丢尽了。这小侯爷还真是可怜啊。就是啊，他不是这种人，定是要上诬陷。
长公主殿下，此贱女瞒着我与他人私通，还生出个孩子了，微臣实在不堪耻辱，还请长公主为微臣做主啊！你想怎样？微臣恳请休妻，将此贱女进猪笼。进猪笼，这可是身为女子最难看的死法了。活该，是他不守妇道在前，我可不愿同这种人同为京中贵女。老将军若是在天有灵，定会被他气活，再气死。为人母亲的能如此心狠，连自己的孩子都不要了，活该受此大刑。就算剥皮抽筋都不为过。他说这是我的孩子，你们便都信了？孩子是最纯洁无辜的，从来不会撒谎。他如今都跑到你身边喊着你母亲了，还能有假？就是。秦若霜，你若现在认罪，我可恳请长公主饶你不死，只需要你留下嫁妆，滚出侯府，然后便为贱民即可。好啊，算盘珠子都拨到我脸上，我就说这侯府的账怎么就算不明白呢？原来是缺算盘珠子呀！你这个贱妇，死到临头了，还敢辱骂侯府？我有办法证明他不是我的孩子。小孩，先把手放开。我不放，放了娘亲又要跑了，我打死不放。也好啊，待会儿等我证明了我不是你的娘亲，你入我门楣之后，我便可以直接利索的处置你。喂，秦若霜，你威胁个孩子算什么本事？你不是说你能证明吗？好啊，那你拿出证据。就是，你若是没有证据，可就要被进猪笼。对，进猪笼。皇妹，这些就是你推荐为太子妃的京城贵女，刚吃了人云亦云的亏，就又人云亦云，简直就是一群无脑的蠢货。在事情没有弄清楚之前，我若再听到有人胡说八道，立刻拖出去杖毙。秦氏，你可有什么办法证明？我需要长公主允我派人回侯府取一样东西。此乃我父兄从西域收缴之物，只需要将测试之人的血滴在这兽头上。如果两人有血缘关系，那便会亮红光；若是没有血缘关系，便会亮蓝光。这样便可证明这个孩子不是我亲生的。你开什么玩笑？世间怎么可能有如此奇异的宝物？秦若霜，我看你就是瞎胡说，我怎么从没听过这世间有这种神兽？简单啊，不信的话，找人试一试不就知道了？找谁？不愿意试。秦小姐，若你这物件有假，我看也不用测，你直接进猪笼。好，我同意。我游历多年，也未曾听闻有如此神兽。他若是不能证明，本宫就算是背负骂名，也要将他救下。月儿，谁知道会不会有人暗中操控神兽发出红光，作弊呢？哼，是蓝光。秦若霜，你连作弊都做不明白。京中谁人不知，丞相府家的小姐育有一女啊，就是这个孩子。你这鬼东西，却说这孩子不是亲生的，你还说不是耍大家？我看呀，你就该被扒光衣服进猪笼。对，长公主，请立刻把这贱妇进猪笼。秦若霜，事实如此，这次我也保不了你。我的神兽从来都不会出错。这位小姐，您确定这个孩子跟你真的是母女关系吗？当然，这事是众人皆知的。大家都看到了，事实都摆在这里了。秦若霜还要说别人母女不是亲生的，破坏人家母女关系。切！长公主，请准许我立刻把这贱妇拉出去，进猪笼处置。对，进猪笼。对，进猪笼。陈夫人，孩子我已派人带走，你最好想想清楚，这孩子到底是不是你亲生的？
要当众袒护这个贱人。本宫问话，什么时候轮得到你来插嘴？怕不是活腻了？求太子饶命啊！玉儿，的确并非我所生。姐姐，你说什么？玉儿不是你亲生的，你胡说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其实，这孩子是我一姐所生。我一姐受夫家虐待，还含恨而死。她夫家又重男轻女，我怕这孩子在他们家根本撑不到几天，所以我将他抱了回去，谎称是我所生。抚养之间，我原以为这个秘密可以保留到我死去，没想到今天却被秦小姐的神兽测出。还请今天的各位替我和玉儿保密。今日之事，日后不得外传。若是被本宫发现，必然深究。那也就是说，秦小姐这个神兽是真的。就算这神兽是真的，那也并非能说明这秦若霜和这孩子没关系啊，还是要做过测试之后才能知道。秦氏，测测吧，这下便能还他清白了。不行，如果神兽测出秦若霜和这孩子没有血缘关系，我和表哥就要遭殃，绝不能让这事发生。苏浅浅，你居然故意损坏了老将军给小姐的遗物！长公主殿下，臣女是不小心的，是后面有人推了臣女一把，臣女这才不小心跌出来的。神兽受损，这还怎么测试？怎么还秦小姐清白？是啊，长公主，刚才我表妹就站在秦若霜跟前，说不定推她之人正是秦若霜，就是为了不想让我们看出她跟这个孩子有关系。我提议，她要换个方式证明，否则还是要请朱荣。这么想让我换个法子，是担心这法子能还我清白是吗？秦若霜，你故意推我出来打碎神兽，只能说明这孩子就是你亲生的。我看你现在就要被禁猪笼，还要扒光衣服游街示众。谁说神兽碎了便失去作用了？去，把你那血滴在上面。娘亲，太爸疼，孩儿不测，不测。放心吧，以我的手法，定不会弄疼你的。我就说吧，这小孩跟我们家小姐没有关系。这什么意思啊？若是发紫光，则证明测试的两个人并非两代人，而是同样年纪的人。不信的话，可以在场随便找个小姐来跟我测试一下，定然就是发紫光。什么意思啊？这怎么可能是同样年纪的人？侏儒？难道这个小孩是一个成了年的侏儒？想往哪儿跑？这事真的不怪我，是他指示我，让我认娘的。我对此事并不知情，你休要污蔑我。这是你给我写的契书，让我谎称是孩子，诬陷秦小姐婚前不忠。事成之后给我良田百亩，上面还有你的旨意呢。拿出来。果真如此，竟然是你在诬陷秦小姐，
还当众用这样的下三滥的手段来诬陷侯府正妻，我看你是活够了！殿下饶命啊！殿下饶命！我不是故意的，求您放过我。契约都签了，还说不是故意的。如果真的不是故意的话，那天下的地契、房契都可以随意收回，就说不是故意签下的就行了呗。就是，你谋害秦小姐是板上钉钉的事没跑。我原先以为是秦小姐对不起侯府，没想到你这个女人蛇蝎心肠，竟如此对自己的嫂子下毒手，而且用此事将秦若霜置于死地，反被她害了。这事不能怪我，这个侏儒是秦若霜的姘头，这个侏儒是秦若霜的姘头。苏小姐，我看你是疯了，已经气得开始说胡话了。从春日宴开始，苏小姐就一直针对秦小姐，若是只有1次2次也就罢了，可是那么多次，但凡是个明眼人都该看出来这是个阴谋。就是，苏小姐这是拿长公主、太子殿下和我们当傻子耍呢。我有证据。也太拙劣了。诸位请看，这就是秦若霜是她姘头的证据。竟真有啊！就一块手帕，能说明什么？就是，万一是你偷的呢？除此之外，我还有证据。他的后腰处有一个胎记。他怎么知道？我还知道，胎记是红色的。秦若霜，你当真有此胎记？回禀长公主，臣女不敢隐瞒，确实有此胎记。你讲，秦小姐，你当真是如此浪荡之人？可我之前还那么信你。我早就说了，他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对将军府丢人。秦老将军竟养出你这样伤风败俗的女儿，他是如何得知我后腰处有胎记的？还知道胎记颜色？秦若霜啊，秦若霜，你更衣时我的丫鬟曾经偷偷看到，没想到竟在此处派上了用场。秦若霜，事到如今，你还有什么话可说？依我看，进猪笼都治不了你的罪，要把你扒光的衣服扔到大街上，游街示众，让那些百姓们瞧瞧，将军府养出了你这么个伤风败俗的女儿。秦若霜，你让我丢的面子，今日我全都要加倍奉还。秦小姐，太子殿下让我和您说一句话。苏浅浅，既然你们害了我，那我们就新仇旧恨一起算。秦若霜呀，秦若霜，我劝你最好赶紧俯首认错了。就是，我确实有胎记，但你可知道我的胎记大小如何，又有什么特征？我当然知道，知道什么就快些说出来，莫要磨磨蹭蹭。是红色的。还有呢？有铜钱大小，是圆形，没那么深。胡扯！回禀长公主，回禀太子殿下，我身上的胎记是小时候救兄长时被炭火所伤，边缘带3道浅纹，形状像柳叶一般，远远比铜钱要大得多。刚才那名男子只知道我的胎记是红色的，其他的便一概不知。想必呀，便是刚刚有人趁慌乱告诉他，而刚刚靠近过他的人，便只有苏浅浅。长公主殿下，我刚刚真的什么都没有做。这条帕子正是我前几日所丢。苏浅浅，你偷窃主母的东西，偷窥主母的隐私，告知外男，你可治罪？我没有。你的嘴当真是硬。方才我已经全部看到了，是你将丝帕藏于袖口，又假装从那侏儒胸口掏出，之后在他耳边低语几句。秦若霜要紧，有一红色胎记，
只不过因为时间有限，只说了一句话，这才露出了破绽。就是啊，我没有。你没有？那我方才看到的是什么？难道你想说，是本宫在诬陷你？污蔑当家主母可是重罪。夫人想怎么做？发卖为奴，永不入京。芊芊，什么？我说发卖为奴，永不入京，听不明白吗？表哥，救我！表哥，殿下，芊芊是我远方表妹，她父母早已离世，去世前千叮咛万嘱咐，求我好好照顾她。若她变卖为奴，那我岂不是成了不仁不义之人了？小侯爷此时替表妹求情倒是积极，刚才污蔑秦小姐，嚷嚷着要让人家进猪笼，甚至还有扒光衣服游街，居然还有2副面孔。就是，要不是秦小姐和太子殿下拆穿了苏浅浅的阴谋，现在秦小姐怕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张布，这是什么？3月初6，支银200两，给苏浅浅买金钗；4月12，支银3000两，给苏浅浅购置外宅。好一个有情有义的侯府，随随便便的支出，便是一个普通家庭10年的用度。给苏浅浅买金钗，购置外宅，也不知道这些银子是从何而出。这些银子还不是从老百姓身上出的，那么多赋税，竟然被用来养这么一个人。就是，苏浅浅讲好听一点是侯门远亲，讲难听一点就是一个普通百姓，凭什么吸百姓的血来养他呀？就是，本宫1月用度不够100两，你们侯府真是好大方。我要发卖苏浅浅，夫君可有何异议？秦若霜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不放过我，你可得有这个本事才行。秦若霜，你不能搞死，你不能搞死！坐，秦小姐，方才我们是受那苏浅浅蒙蔽，希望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饶过我们这一次。对啊，秦小姐可真是有勇有谋，是我京都女子榜样。以后我们定为秦小姐马首是瞻，若是有人说你不好，我们定喷他个体无完肤。我也是，我以后定会对秦小姐唯命是从。若霜真是好有魅力，本宫真是喜欢的很。她像如此，被她吸引是件很轻易的事情。长公主谬赞了。秦若霜，你害我表妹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母亲，秦若霜把浅浅发卖了。什么？秦若霜居然发卖了浅浅？是啊，母亲，浅浅是你母家族亲，秦若霜这么做简直是没把您放在眼里啊！他居然敢骑在我的脖子上，这个仇我必须报！报，就知道报仇！秦若霜不过是一个被灭了门的将军府姑女，这想当年她家被灭门，说起来还有我一份苦。如今一个秦若霜你们也摆布不了，还要受她欺负啊！哼！放心吧，这次定给他治得服服帖帖，让他再也不敢吱声，还得让他把将军府的嫁妆全都给我留下。说，给我等着！秦若霜，找我何事？你既已嫁入侯府，也该尊称我一声母亲，怎能如此没有礼数？我的母亲乃是郑国将军夫人，一品诰命，前朝尚书之女。你是个什么东西，也配让我叫你母亲？你这般没有教养，我今日便要好好教教你规矩。想教我规矩，就你也配啊？我说是不配。那太后娘娘的懿旨呢？这可是太后娘娘亲下的懿旨，你还敢不从吗？太后娘娘的懿旨，谁敢不从啊？你想怎么教？唉，从明日起，你需每日天不亮就来给我请安，给我斟茶倒水，按肩捶腿。还有啊，我这身体不好，
你须得给我煎药，我那药需要文火3个时辰，烈火3个时辰。你需要亲自守着我的药锅。若是敢离开半步，或是让我不满意，那即刻扫地出门，留下所有价值。这才是你的主要目的。听明白了吗？听懂了。不过我觉得呢，这并不能解决问题。什么？老夫人身体不好，我呢倒是有一个法子，保证能让您身体康健，宛若18。怎么回事？老夫人，早起练武才是强身健体之道。走。嘿。老夫人，已经寅时了，该醒醒了。这个秦若霜，也不知道是我教训他，还是他折腾我呀。老夫人，该起床练武了。每天既不见就好人起床练武，我这把老骨头都散架了，我才不去。老夫人，我这可是按照您的吩咐，带您强身健体呀。您若是不去的话，那我走了。等着。老狐狸又想出什么阴招？不过无论什么阴招，最后也只能自讨苦吃。老夫人，您还有什么吩咐？你把我折腾成这副样子，你得去给我买最上等的药材和补品，要100年血莲、1000年人参、10000年血参，这些钱就从你嫁妆里扣。到时候把药材一卖，他的嫁妆还不是落到侯府手中？想变着法儿的克扣我的嫁妆。好，这些都需最上等的药材，若是有一点残次品，我就去太后娘娘那儿告你一状，叫你即刻扫地出门，嫁妆也不想带走。老夫人您放心，我一定给您准备最好的。这什么？这个是野菜汤，这个是野菜丸子，这个是野菜炒野菜。老夫人，您身子虚弱，虚不受补，这必须得清养。您可知道这一桌子野菜我费了多大的功夫啊？我让你去买最好的药材，你弄这么一桌兔子吃的东西干什么？哎呀，老夫人，您怎么还着急了呀？你不会要咬人了吧？定是心火太旺。来，喝点野菜汤，清清火。秦若霜，我可有太后的懿旨，你要是胡搅蛮缠不听我的，我就去太后娘娘那告你。我这可是去宫中特意请来了庞老太医，太后娘娘也同意了这种补法了。老夫人，微臣确实有太后口音，让您务必把身体照顾好。啊？这人哪吃得进去啊？可是这人哪吃得进去啊？那简单，太后娘娘说了，您呐就应该每天吃野菜，每天得吃3碗。啊？您若是觉得吃不下的话，自会有人帮你。老夫人得罪了。等一下，我自己吃。装逼算计，
治你。老夫人说了，不要的事情她暂时不跟你计较。但是太后的懿旨还没完，老夫人让你去祠堂替她抄经，18部祈福真经，抄不完不许睡觉。这怎么抄得完？你这不明摆着欺负人吗？就欺负你了，怎么了？我们老夫人可是有太后懿旨，不愿意也可以。把轿妆拿出来呀！你回去禀报老夫人，我现在就去。深夜叫我去抄经文，肯定是计划着别的什么阴谋诡计。刘红，你懂得最多了，你随我一起去。秦若霜，这次你死定了！刘红，别抄了，赶紧尝尝，可甜了。夫人，我们今天不是抄经吗？而且这是祠堂啊，你怎么吃上贡品了？这又不是我家的祠堂。再说了，侯府的这些祖宗能教出这样的后代，肯定上辈子也没少干的下下手。吃吧。是迷情眼。一起。跟我斗，我吃的盐比你吃的饭多。秦若霜，过了今晚，人人都会知道你是个不要脸的荡妇。到时候，不但你的嫁妆全归侯府，我还要你死无葬身之地。去吧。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发生？莲儿这才几日不在府中，他就按捺不住寂寞，勾引男人。这要是真的，本侯定将他进猪笼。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是怎么回事？老夫人，您在这儿做什么呀？本来以为是要抓秦小姐的奸，没想到竟然是老夫人。没想到老夫人一把年纪还玩得这么大，难不成这侯爷老了，满足不了老夫人了？既然你们侯府这么想置我于死地，那我便让你们自食恶果。把他俩给我抓过来！侯爷饶命啊！想都没想到是老夫人呐！都是秦若霜，不足我是来抓他的奸的呀，侯爷。我，老夫人，我昨天夜里也没来过祠堂啊，你怎么可能是来抓我的？胡说！侯爷，你可以问问我的贴身丫鬟，昨晚的事她知道的一清二楚啊，侯爷。是。昨晚是你叫秦若霜来的祠堂？老侯爷，你快跟侯爷说呀！我没有。你是我的贴身丫鬟，你怎么能撒谎呢？我没有撒谎，我没有。侯爷，侯府众人皆对下人苛待，可自从我管家之后，下人们的待遇提高，遇到事情我还会贴补银钱。现在侯府众人早就为我所用，连贴身丫鬟都这么说了，想必不会有假。肯定的，老夫人怎么会想陷害自己的儿媳呢？看来给老侯爷戴绿帽子这事儿是板上钉钉了。够了！你这个伤风败俗的贱妇，把我的老脸都给我丢尽了！侯爷，你听我说呀，侯爷！闭嘴！这个
奸夫，给我拖出城外庄园去，看押起来！没我的命令，不许外出！那个床子又破又老，我年事已高，身体又不好，你把我送过去，不就是要我死吗？谁让你给我戴绿帽子的？带走！李然，多年夫妻结婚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秦若霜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！做人斗不过我，做鬼我更不怕。带走！讨厌！走！讨厌！走！讨厌！饶命啊！饶命啊！冤枉啊！老侯爷，你还有什么事儿？又废，你们都逃不掉，我要一个一个把你们侯府吃干抹净。小姐，自从苏神浅被流放，小侯爷整日棉花素柳，都把家安在了那些烟花女子的床上。那不是正好吗？给我省事儿了，省得我天天看他那张脸犯恶心。小姐，小侯爷回来了，现在在侯府门外。烦人的玩意儿又回来，走吧，去看看。什么味儿呀？这是，真是不检点。什么味儿啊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您就是夫人吧？小侯爷呀，给您送回来了。小侯爷，这是小侯爷！侯爷！哎呀，看这脸！小侯爷天天和我们巷子里不同女人来往，早就得了花柳病。我们说送他回来吧，他说不愿意见夫人。但如今呢，小侯爷实在病得厉害，我们就只能给您送回来了。我说这小侯爷太不爱惜自己身体了吧？怎么弄成这个样子？夫人名声一向很好，秦老将军和小将军在世的时候，没少给我们施粥一水。这小侯爷真是身在福中不知福啊！就是你看这。秦若霜，我不想看见你。良儿，这他妈真丑！侯府的人还真是虚伪，可惜演技拙劣，父慈子孝的不好。秦若霜，自从你嫁进侯府，坏事就接二连三。我儿如今这样，全是因为你。侯爷方才应该也听到大家议论我在外边名声一向是很好的，倒是他名声恶臭。我说老侯爷，这孽是小侯爷自个儿造出来的，跟夫人是没什么关系的，对不对？对呀，我们早就听说了，要是没有夫人啊，这侯府早就没落了。这偌大的基业呀，我们老百姓怎么求都求不来，就这样被小侯爷败光了呀！就是呀，哎，就是。现在管家权在秦若霜手上，我服个软，他肯定会找郎中来给我治病。夫人，是为夫的错，求你发发慈悲，给我找个大夫吧。把小侯爷抬进去吧，放在柴房，每日给他1碗粥便可。你怎么能如此对我儿子？前些日子老夫人生病了，这府里的银子都给她瞧病了，手里实在是没有什么闲银子。就算你没有钱请大夫，你身为人妻，不应该净身侍奉、贴身照顾吗？大夫说了，我现在有病在身，实在是不太方便去伺候他。哎呦，恭喜夫人，喜得贵子！夫人，这可是1等1的大事。这小侯爷已经废了，这现在只能把希望寄托在夫人肚子里的孩子身上。是啊，恭喜！他跟我儿根本就……只有他们父子俩知道，我和李良根本没有行过夫妻之事。可这府内府外全都是向着我的，你们父子俩的话，又有谁会听？你这个屠夫！小侯爷呢，虽然只有1盏茶，但他毕竟年轻，还是很威武雄壮的嘛。行了，把他抬进去吧。
想当初，秦家战败是我一手促成，没想到如今我们家却被将军府的一个孤女搞成这副样子，我的心实在是不甘了。那个女人竟然真的将我关在柴房里，每日只给我1碗粥，她是诚心想饿死孩儿。父亲，这一次断不可留的。为父有办法了，本侯出手，这次必将他碎尸万段。哼！小姐，小姐，佳音，出什么事了？你平日里可不会如此鲁莽。小姐，我刚刚听老侯爷说，秦家战败与他有关。看来，老将军和少将军的死与他脱不了干系。我这几日在查看侯府的账簿，就发现了有许多猫腻，还有一笔巨额的支出，想必这定和前线有关系。难道他们勾结外邦？你去联系太子殿下，你我要见他。是。竟还有这种事！太子殿下，此事关乎到大侠安危，还请太子殿下一定要彻查清楚。本宫明白，只不过这段时间，他们没有刁难你吗？没事，他们不是我的对手。等这件事了结，本宫定会给秦家一个交代。秦若霜，看到太后娘娘还不赶紧下跪！参见太后娘娘。太后娘娘，请看，这秦若霜竟敢在我侯府行着巫蛊之术！大胆秦若霜，巫蛊之术乃是禁术，该当死罪。娘娘，您看，这巫蛊娃娃上还写着我儿子生辰八字。最近我侯府祸事连连不断，定是这秦若霜所为。这个女人一定要休出门去，送到府衙审判。秦若霜，哀家念你是秦家孤女，本盼着你嫁入侯府能安稳度日，没想到你如此不安分。这一次，哀家也留你不得了。哀家也留你不得了。还请太后娘娘网开一面，小姐她绝不是这种人，还请太后娘娘明察。请太后娘娘明察。反了，你们都反了呀！现在侯府的人都向着秦若霜了，要把你们都发放出去，一个不留。太后娘娘，连府里的下人都知道我干不出此等事情，而您乃是一国之后，您怎能就这么轻信小侯爷他俩的一面之词呢？现在人赃并获，秦若霜，任你巧舌如簧，逃不过我国律法。秦若霜，你现在还这么嚣张，本侯这一次一定要治你的罪，把你赶出侯府，将你碎尸万段。哼！侯爷好大的口气啊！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太后娘娘，这巫蛊娃娃是小人奉了侯爷之命埋在树下的。什么？在说什么？本侯怎么可能让你做这种事？小人也不敢做出这种伤天害理之事，但我又不敢违背侯爷的意愿，所以只好把小侯爷的生辰八字给改了一个字，请太后娘娘明察。当真写错字？夫人，在我母亲生病的时候，给了我一大堆银子，要不是夫人，我的母亲恐怕早就没命了。夫人菩萨心肠，不应该被奸人所害呀。李忍，亏本宫还信任你，想必你夫人进宫跟我说的那些话，秦若霜如何苛待她，也是假的吧？太后娘娘恕罪。太后莫急，她侯府干的阿杂事还不止这些。这本账簿记录了侯府与外邦勾结的所有事。他侯府常年入不敷出，欺压百姓，钱都拿来支援敌军了。不仅如此，雁门关一役
秦老将军与少将军战死，也是他们侯府所为，是他们将消息散布给敌军，他们才是真正的乱臣贼子。秦老将军与少将军为我大夏立下赫赫战功，到死都是马革裹尸，没想到竟然不是死于敌军之手，竟然是被自己人所害。李衍、李良，证据在此。即日起，侯府查封，资产全归秦若霜所有。侯府亲眷除秦若霜外，满门抄斩，即日行刑。饶命！看在老臣年迈的份上，饶了我吧！若霜，你饶了我吧！若霜！侯府害我将军府全家，还一门心思地想着吃绝户，但你们万万没想到，苍天有眼，如今却让我反将你们吃绝户。我错了，救我！若霜，快走！若霜，饶命啊！我错了，若霜，娘娘。若霜，哀家险些听信奸人坏话，误会你莫要怪哀家才好。太后娘娘，若不是您的话，我将军府的仇还不知道何时能够报。还要多亏叶儿啊！起来吧。若霜，其实从多年前你女扮男装，第一次随父兄上战场时，我便倾心于你，直到你嫁入了侯府，我当时便想着暗中护你一世平安。到了后来，我才知道你与那小侯爷只是空有夫妻之名。现在侯府已倒，你可愿随我回去？本宫许你太子妃之位，以后你便是一国之母。本宫保证以后不会再娶，绝不会让你再受人欺负。谢过殿下，不过若霜已经想明白了，这后宫庭院并不是我真正想去的地方。我一心只想前往边关，去完成父兄尚未完成的事业。好，那明日我便请奏父王，封你为镇国将军。即日出发，镇守边关。谢过殿下。扎营，赵营，收拾一下东西，我们准备启程了。是。等等，秦将军，我已向父皇禀明，自愿戍守边关3年。将军可愿带我一同前往？我萧明业愿为秦将军鞍前马后。将军既然要守着百姓一世太平，我便随将军一起守护万世。